好，那请老师好，随便洗牌，随便洗牌，随便洗哦，我从头到尾都不动哦，随便洗哦，随便洗哈，随便洗，洗好，直接不要掉下去就好了哈，随便洗，随便洗，好，你随便抽三张，随便抽三张，对对对，随便抽哦，不要给你看到，那你随便拿，你开心就好了，给我看都一样，咱们的妈也随便抽三张，你找四个小朋友，这个真的哦，你从头到尾都不用动手、哦，我放了一个哈、哦、一个数学魔术啊，你也随便抽三张，你也随便抽三张，下课就找四个小朋友。随机抽了，随机抽，随机抽这边，然后你们可以看扑克牌，而且你们从随机抽中选一张最喜欢的，选一张最喜欢的，好不好？啊，剩下的两张就是把它收起来，剩下两张收起来，两张收起来。对，你就留一张在上面就好了，没收起来，全部收起来，全部收起来，剩下你们各留一张就好了，你一张自己留着，留一张，你自己留一张你喜欢的，其他收全部收起来。好，收起来之后，你就要记住我做的步骤就好了，他不用手法。这么多人学完是不是？对啊，哦，跟全班一起玩，他最早他们四个是主要的表演者就对了。好，现在这个牌放在这边啊哈，麻烦你啊哈，麻烦你对，哎有卖过卡啊、哦，麻烦老师啊，你现在这一张啊哈的数字如果超过，现在因为哈数字不要超过十，如果你是十点就十一点还是十点，了解意思吗？好，最多就十点而已，好。现在你如果我都不用看哦，如果你是十就不要补了，如果你是九要补几张，补一张补到十，可以了解意思吗？好，你是八张，你那张扑克牌如果是八要补几张？两张。如果是七嘞？三张。六嘞？四张。他说我十要不要补？不用。所以你们自己补哦，不要让我看到，你自己补。这个不要补，超过十就不用补。超过十不要补，就当做十点就对了，好了吗？超过十。就轮流，每个人自己补自己的。我也不知道他什么号码哦，我知不知道他抽的什么号码？绝对不知道啊，绝对怎么可能知道？那知道他补几张吗？不知道。我也不知道啊。不能知道。老师，你觉得我知道吗？没有，你不能知道就对了。你要知道也可以，不知道都可以，随便。先拿150来压。好，先拿100来压。好，来。现在好，他们补完了，对不对？我不知道他抽什么，我也不知道他补几张，因为我从头到尾都没有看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现在，但是呢，你们把你们自己抽的第一张数字，你们自己偷偷相加，你们四个人相加，加好了没有？不要让我听到，也不要让我看到。你们自己抽的第一张相加。第一张好了吗？加好了没有？好了吗？我是原账号，有没有？对，第一张你抽的第一张相加起来了没？加起来。加起来，假设是24、25都没有关系，35你随便你了解嘛。你们加起来一定会有个总和，对不对？对。第一张抽起来加总和，总和哈。现在假设是25，你从第一张数下去，第25张，我不用看我就知道是什么扑克牌了。你们现在四个人加也开始数了哈，就是什么牌？红心五。今天给扣马尔灾啊！今天给扣马尔灾啊！张数固定不变。没有你就数嘛，就数看看答案是不是红心五、爱心五、红桃五、Heart 五，都是一样的答案。那火告天天了。我们青菜扣马尔啊！哎呦，真的。Bingo！ 哎，真的红心五嘞。Bingo！ 啊，大家。